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赵丽颖为森林草原防火发声，造型乖萌，一直偷描画稿。赵丽颖的气质真的越来越好了。她在为应急管理部拍摄的森林草原防火宣传视频中，造型很乖。视频里的赵丽颖在读稿的时候，明显看出来有些小紧张，期间记不住词，一直偷描题词板的样子真的很可爱。赵丽颖用自己的名气帮助宣传森林草地火灾的危害，效果加倍。作为消防公益使者的赵丽颖，经常会参加一些公益活动，也会参加一些救灾的活动，就冲这一点 ，pick 赵丽颖准没有错。最近的上海疫情，赵丽颖也捐赠了很多物资，所以说赵丽颖可以走到现在，之所以有这么多人依然支持她，就是因为看到她身上的个人魅力、善良、坚强、真诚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自从赵丽颖和冯绍峰离婚之后，身上的气质变得沉稳了很多，还有一些猜不透的女人的神秘感，更加吸引人了。赵丽颖在电视剧里可以说是号召力很强了，不仅成熟的作品多，观众喜爱度的基数也很大，不愧是拿过金鹰女神、各种电视剧奖的女演员。所以一些消防公益类的活动选择赵丽颖，宣传力度可以说是效果加倍。我们都喜欢看奶乎乎的赵丽颖给我们科普，希望接下来赵丽颖再多出几部好看的电视剧，火姐都快剧荒了。你们呢？期待赵小刀的新作品吗？